妈，你以前到底帮我买了哪些保险啊？妈，这么多本保单全部都有效吗？妈，这些保单的油墨都粘在一起了，内容都看不清楚了啦。你家曾经上演过这几幕吗？有没有可能我们曾经办过的理赔其实少赔了几笔你也不知道的有效保单呢？现在寿险公会的保险存折终于上路喽，以后我们再也没有这些困扰喽。今天来带大家开箱这个保险存折，它到底好不好用，以及值不值得升级成为它的白金会员呢？大话保险统整分析保险存折的3个优点跟3个缺点，以及建议大家最好的应用方式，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欢迎大家收看大话保险，今天的主题是开箱寿险公会的保险存折平台。如果觉得影片不错的话，希望大家订阅支持，偶尔也看一下广告，以后大话保险才有能力开箱更多的保险工具哦。今年也就是2022年6月起，保险存折开始启用喽。保险存折可以说是中华民国人寿保险同业公会的官方亲生平台。那些年我们缴过的保单到底还有没有效？往年申请保险的时候，搞不好少申请了一笔，我们都不知道。现在透过保险存折，可以大幅的降低这个问题喽。那么要怎么样找到保险存折呢？其实非常简单，只要网页搜寻寿险公会保险存折这几个字就可以看到了。点进去之后呢，可以看到免费注册一般会员的选项。不过稍微要注意一下，在注册前呢，有需要进行身份认证。那认证的方式有3种，所以如果你不是本人申请的话，会有点小困难哦。注册的过程步骤有点多，那这边我们就不赘述啦，请大家耐心的照着网页的步骤指示走下去，就可以完成注册成为一般会员了。那一般会员可以看到你第一个就是在哪一间保险公司拥有保单，哪些是有效，哪些是无效的，甚至可以切换要保人或被保险人的身份。也就是说，如果帮孩子买的保单，如果父母是要保人，那你切换成要保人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保单的内容了。第二点是呢，它还可以显示出这些保单的保单号码多少，也就是说有这些号码之后，你要去查询这个保单或者是申请理赔都会比较方便哦。第3点就是你可以看到你买的是什么险种，险种指的是它的险种分类，不是商品名称哦。举例来说，你会知道你可能买了一个伤害险，这边显示出来，但保险公司出的伤害险有很多种，所以如果没有显示它的实际商品名称，你就无法看出它的实际理赔项目。因为一般会员呢是免费注册的，所以非常推荐大家都可以加入。不过还是想要小小的抱怨一下，因为它这个密码的设计格式要求有点严格，所以我觉得会有点容易忘记自己的密码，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如果你们家的保单都保存得很好，也一直都有一位贴心又厉害的家人无时无刻在更新家里的保单各种进度，那其实一般会员就很足够了。或者上面出现了若干存在的保单不在你的记忆中，你也可以花点时间打电话给那间保险公司去询问保单的细节，或者是呢，请你专业的保险服务人员陪同你去询问这些保单的细节，记录下来，这样子也是可以的哦。以上就是一般会员可以看到的内容，其实内容非常的阳春哦。那接下来就是要介绍白金会员咯。其实呢，升级成为白金会员，一年也只要100元的平台费，其实算是非常非常的便宜哦。那升级成为白金会员后呢，第一个就是你可以查看保单更详细的内容，原本看不到的主约商品名称，现在就可以看到了。那我们点击主约名称之后，就可以看到这张保单内的主约以及其他附约的名称。那我们现在再点选其中一个商品的名称，点进去之后呢，就可以选择要查看它的要被保人的资料，或是要查看保单的资料。这个保单资料里面呢，可以看到投保的额度、生效日跟它的保障到期日。这里经过实际测试后，要请大家特别注意一件事，在投保额度这里可能会出现一个状况，我们直接拿健康险来举例说明。如果您投保的商品在保单上有可能是用住院每日1000元来当投保单位，那投保额度应该显示的会是1000元，但这里却显示的会是几万元甚至是100万元的数字，那是用这个商品中的某项理赔金额或是总理赔上限来显示在这个上面。这个问题呢，我们有问公会，那公会那边的回应是，这里取决于保险公司上传的资料时是用什么单位，这里就怎么显示，所以当然会希望未来有机会能请官方跟保险公司再做校正。目前呢，就只能请使用者稍微留意一下，对照保单的条款来判断正确的投保单位应该是多少。
除了可以看到保单更详细的内容以外呢，成为白金会员的第二点好处是，未来保险存折呢还会再推出更多的服务，例如目前没有出 App 版，只有网页版，而未来是会预计推出 App 版本的。那之后推出 App 版之后，就有更多的配套服务是供白金会员可以做使用的。那其他服务像是也可能可以透过这个平台进行理赔申请等等，那只是不知道这些服务什么时候会推出啊，是有预计啊。那第三点呢，是这边官方还特地的去跟以往的寿险公会提供了投保记录查询这个服务去做比较，因为以往如果你是要自己去跟寿险公会申请投保记录的话，一次就要350元的工本费，那表示这个白金会员的 CP 值是很高的哦，因为你申请成为白金会员后，你就可以免费直接线上点一点就完成这个申请的动作了。大华保险呢还特地做了实验，想要看看这个投保记录查询的这个服务怎么样。不过申请完毕之后呢，虽然隔天就立刻收到了受理成功的这个通知，但是呢，到目前为止已经过了1个礼拜，都还没有收到保险存折这个平台回传过来的这个 PDF 档投保记录查询的这个资料。不过毕竟平台刚上线，所以可能有些东西就是还在慢慢的就是进步当中吧。那我们一起认识了保险存折的一般会员跟白金会员之后呢，大华保险这边统整了3个优点跟3个缺点来跟大家做分享。那我们先从优点开始。第一个是呢，每年100元的平台费真的是超便宜的哦，而且我们可以随时线上申请投保记录查询，就不用再跑去寿险公会申请这个每次要350元一次的这个工本费哦，所以算是非常非常的方便哦。那第二个优点呢是，这个平台是连线寿险公会甚至是产险公会的，所以它是定期在做更新的。平常我们自己做的保单整理，如果你没有每年定期的去更新，可能资料就会不尽正确完整，所以它算是非常的方便，因为它过一段时间呢有资料的变动，那资料变动更新完毕之后，你这边就看得到了。第三点我们觉得很棒的是，连我们常常会忽略或搞不清楚的，我们上班的这个地方，公司帮我们如果有投保团体保险的话，也会有记录在这个上面让你看得到哦。那介绍完优点之后呢，接下来就是3个可能存在的缺点。第一个就是我们看不到保单的给付细项，也就是说我可以看到我买的主约商品叫什么，附约叫什么，但是却不知道各自的保费是多少，也不知道里面赔什么细项，因此我们可能需要搭配其他的平台来做使用，或者是有专业的服务人员来帮我们认真的做整理，给付的项目才可以清楚的呈现让我们了解哦。那第二点呢是，仍然可能会有遗漏的保单情况发生哦，例如说你是新购买的保险，或者是你刚变动它的状态的保单，也不是立刻就会更新在寿险公会上的资料的，因为它更新的过程呢是需要时间的，保险公司要将新的资料传给寿险公会或产险公会，那近期内呢如果有变动，可能要隔一段时间才可以看到最新的状态，因为他们上传完毕之后呢，你的保险存折才会更新。另外呢，这阵子也有朋友发现他买的某张保单是确定有效的哦，好几个月前就已经生效完毕，拿到保单了，但却没有出现在这个保险存折中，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有待厘清，不过并不多见哦，毕竟是刚上线不久的平台嘛。第3个缺点呢是，这个平台主要是以人的保障为主，所以里面显示的会是人身保险的4大类保障。那如果想要更了解人身保险的4大类有哪些的话，可以点右上方的标签连结，看我们之前的影片介绍哦。那所以呢，因为只有显示人的部分，所以我们的车险之类的资料不会被统整在上面，至少目前是没有的。另外附带一提的是，产物保险公司卖的防疫保单其实是被归类在健康险的范围内的，所以啊，我们之前如果有买防疫保单的话，资料也会显示在这个保险存折上面哦。不过其实啊，这个世界上本来就不会有100%完美的工具，所以啊，最主要还是在于我们要怎么样完善的去运用这个工具，让它发挥最大的效用。那大华保险这边要给大家一些建议，其实运用的方式很简单呢。其实外面呢有很多保单整理的平台，有的是免费阳春的，有的是有更厉害功能的，需要付费的。那有些保险公司也有设计给业务员来使用，让业务员呢可以帮客户来整理保单，但这些平台都是需要手动去输入资料的。不过好处呢是你只要输入这些商品名称之后，就可以看到理赔的项目，可以进行保单的整理，可以让你看到更完整的内容。
当然还有更多的功能可以去做运用，甚至是一些提醒缴费的一些功能之类的。那只要有了我们这个寿险公会的保险存折所提供的服务后，我们就可以确实的知道自己哪些是有效的保单了。那我们再将这些资料输入进去其他的保单整理平台，就可以看到理赔的细项了，以后就很方便了。那如果我们不是很懂保险也没有关系，其实有了保险存折中的资料，有专业的保险服务人员就可以立刻为我们去解读这些资料里面的内容，可以省掉以往我们要做保单整理前常常要先找保单，找到保单之后你还要确认这个保单是否有效等等很多功夫跟时间，让你跟你身边专业的保险服务人员可以更快速完成保单整理的工作。完成保单整理的工作后呢，我们还是要记住哦，你要定期的打开检查保险存折的内容，留意一下上面我们的保单是否有新的变动，有了变动之后再修改我们手上其他保单整理的内容，完成更新，就可以实时保持最新的完整资料状态啦。然后呢，也建议大家可以去跟你原本投保的保险公司申请将你原本的纸本保单变成电子保单，因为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未来这个保险存折也能在上面打开你曾经申请过的电子保单哦。如果您不想升级成为白金会员，其实也没有关系哦。差别只在于，如果我们要进行保单整理前呢，一般会员打开保险存折是看不到这些商品名称的，所以就必须打电话给有投保的保险公司的电话客服中心来询问投保的细节。那这些步骤呢会比较难，对于一个没有保险基础的人来说，所以呢，如果不是很懂保险的人，会建议有专业的保险服务人员在旁边陪你一起听做记录，会比较容易完成这个保单整理的工作哦。很快的，今天我们的影片进入尾声了，那么谢谢大家的收看。本次大话保险的主题开箱寿险公会保险存折平台的介绍就讲到这里啦，那我们下次再见喽。